身为一个萃神，就是要把六娘控死死的，再加上 gank 做饱饱的，那就没问题啦。他们打得很凶，好像 gank 不了。李欣，迷路的李欣，迷路的李欣会去做什么呢？哎呦，来蹲他一波。带走。可怜的孩子，迷途的羔羊。拉一下，拉一下，换你扛，换你扛。这个大夫，哇，他掉这波炸裂。这时候就直接叫他出来揍他。那我这边应该会遇到巴德，给我拉一下，拉一下。重击。哎，还有一点，还有一点。会锤他，盾，没事没事，再刷个锤，小心，可以带斧吗？还要六了吗？他们那边李清叫什么？李清。他们那边有句话叫做“李清情义重”，就在说这个瞎子送的可以。哎，这个盲人送的可以啊，是盲人。再见。对，你换没有大绝，但如果你有大绝，死的就是我了。好，你没有大绝。没事没事。哎呦，差一秒直接就下来了。这把没有混，这把很凯瑞。不错不错，唯一一场不躺的是在打野位啊！哎呀，我真是受不了我自己。